这个周末对于莱恩、艾丽、莉拉和莎拉来说是期待已久的放松之旅。四人是大学时期的好友，毕业后各奔东西，难得有机会再次聚在一起。这一次他们选择了远离城市的喧嚣，前往一个名为迷雾森林的偏僻山区，预定了一间评价极高的独立小木屋。旅程的开始充满了夏日独有的热情与活力。他们并没有直接开往小木屋，而是决定先绕道去附近一个传说中的私密沙滩。当他们的脚趾触碰到温暖细腻的沙子时，所有的疲惫和烦恼都烟消云散。莉拉和莎拉穿着鲜艳的比基尼在海边嬉笑追逐，艾丽和莱恩则负责生火，准备他们丰盛的烤肉大餐。海浪拍打着岸边，夕阳将海面染成一片金黄，他们互相拍照，把这份美好的欢乐定格在手机里。这才是人生啊！艾丽大口咬着烤肉，满足地说道。等一下我们去小木屋，晚上还可以看星星，这里的空气一定很棒。莉拉兴奋地回应。然而当他们酒足饭饱开车驶离海滩时，天空已完全被夜色笼罩。他们驶离主干道，进入通往森林的唯一一条山路时，空气中似乎弥漫起一种难以言喻的诡异气息。这条路好像不太对劲儿，艾丽看着导航皱起了眉头。导航上的地图显示，他们正在一条不存在的道路上行驶。可能是讯号不好吧，莱恩安慰道，但他的手心也开始冒汗。就在这时，一只黑色的乌鸦突然从路边的树林里飞出，狠狠地撞在了车窗上。乌鸦的身体瞬间弹开，掉落在路边。四人惊呼一声，莱恩立刻将车停在路边。他下车检查车窗，发现玻璃上留下了一道清晰的裂痕，但那只乌鸦却不见了踪影。他们没有多想，继续前行。但接下来的旅程变得更加诡异。他们发现路边的树木都像是被人刻意修剪过一样，每一棵树上都缠绕着一条红色的丝带，仿佛是某种仪式。这条路怎么越开越窄？艾丽语气中充满了不安。我们是不是迷路了？莎拉紧紧地抓着莉拉的手。就在这时，莱恩突然看到前方不远处一个白色的身影正在路边徘徊。那身影很模糊，看不清是什么，但他却在看到他们后立刻转身，消失在树林深处。他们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。他们知道，这趟旅程可能没有他们想象中那么简单。经过一番波折，他们终于找到了那间小木屋。小木屋坐落在一个湖泊旁边，周围被茂密的树林包围着。这里景色优美，空气清新，但却给人一种说不出的诡异感。小木屋的门口挂着一个牌子，上面写着欢迎来到天堂，但牌子的背面却被人用血红色的字迹写着欢迎来到地狱。四人互相看了一眼，眼神中都充满了恐惧，但他们没有其他选择，只能硬住头皮走进去。小木屋内部布置得温馨而简洁，客厅里有一张大大的壁炉，墙上挂着几幅风景画。但让他们感到毛骨悚然的是，墙上有一幅画，画着一个模糊的身影。那身影与他们在路上看到的那个白色身影一模一样。他们感到不安，立刻拿出手机试图联系外界，但手机上却显示没有讯号。他们被困在这里了。就在这时，小木屋的门被打开了，一个中年男人走了进来。他脸上带住和蔼的笑容，但眼神却充满了阴沉。你们来了，他语气平静地说道，仿佛他早就知道他们会来。他
他自称是小木屋的主人，名叫杰克。他为他们准备了晚餐，并说道：你们在这里可以忘记一切烦恼。晚餐时，杰克告诉他们，这座小木屋是他的祖父传给他的，这是一个远离尘嚣的避风港，一个可以让心灵平静的地方。他的语气诚恳，眼神却不时闪烁着诡异的光芒，这让他们感到一种难以言喻的不安。然而就在晚餐即将结束时，他们听到了另一阵开门声，一个4口之家走了进来，他们同样拎着行李，脸上带着疲惫的表情。他们看到莱恩他们，露出友善的笑容。嘿，你们也是来度假的吗？我们是另一批房客，班机延误了。4人感到一阵惊讶，他们从未听说这座小木屋可以容纳2组客人。杰克似乎也有些意外，但很快恢复了镇定，脸上的笑容变得有些僵硬。是的，这座小木屋可以容纳很多人。那个4口之家自称是麦克一家，麦克夫妇和2个大约5、6岁的双胞胎，一对男孩。他们安静地坐下，没有过多的交谈，只是静静地吃着杰克准备的晚餐。晚餐后，他们各自回到房间。莱恩他们4人聚在莉拉和莎拉的房间里，小声地讨论着。这太奇怪了，我从未听说有独立小木屋可以同时租给2组人。莎拉语气中充满了不安。会不会是杰克搞错了？艾丽猜测道。我看他的表情，他好像很清楚。莱恩摇了摇头，他的直觉告诉他，事情没有那么简单。那天晚上，他们都难以入睡。他们每个人都躺在床上，试图入睡，但他们的大脑却像是一部永不停止的机器，不断地运转着。午夜时分，他们被一阵轻微的声响惊醒。那声音来自隔壁的房间，那声音很微弱，像是一种有节奏的敲击声，每隔几秒钟就响起一次。他们屏住呼吸，侧耳倾听，那声音很沉闷，仿佛是有人用头有节奏地撞击着墙壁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莉拉语气颤抖地问道。莱恩和艾丽小心翼翼地来到隔壁房间的门口，透过门缝，他们看到麦克一家人正围坐在房间中央。他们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坐着。麦克的妻子用头有节奏地撞击着墙壁，那声音就是从那里传来的。他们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。他们知道麦克一家有着不可告人的秘密。第二天，他们围坐在客厅，脸色苍白，眼神中充满了疲惫和恐惧。我们不能再这样下去，莱恩颤抖着说道。我们必须离开这里。他们试图寻找离开的路，但他们发现他们来时的那条路已经不见了。周围的树木彷佛在一夜之间长高了许多，将所有的路都给堵住了。他们被困在这里了。就在这时，杰克走了过来，他脸上带住和蔼的笑容，但眼神却充满了阴沉。你们在找什么？我们想离开这里。莱恩语气坚定地说道。杰克笑了，他的笑容充满了讽刺。你们来到了天堂，为什么要离开？这不是天堂！莎拉发出尖叫，语气中充满了愤怒。杰克没有回答，他只是转身走进了小木屋。他们感到绝望，他们知道杰克不会让他们离开。他们决定去寻找麦克一家，试图从他们身上找到一些线索。他们来到麦克一家的房间，房间里空无一人，但他们却发现房间的墙壁上画着一些诡异的符号。
那些符号他们从未见过，但却给人一种说不出的诡异感。他们的心脏狂跳，他们知道麦克一家与这座小木屋有着某种不可告人的联系。他们感到不安，立刻回到客厅。他们发现客厅里的一切都变了，原本朝向壁炉的椅子现在全部转向门口，彷佛在欢迎着什么。墙上那幅模糊的风景画，现在画面上却出现了4个模糊的身影，那身影与他们4人一模一样。他们的心脏狂跳，他们知道杰克一直在监视他们。更诡异的是，他们发现客厅中央的茶几上摆放着一个他们从未见过的茶杯，茶杯里装满了一种粘稠的黑色的液体，散发着一股淡淡的腥味。艾丽试图将它倒掉，但当她将茶杯翻过来时，那黑色的液体却纹丝不动，彷佛被粘在了茶杯里。她将茶杯放在桌上，过了一会儿，那黑色的液体却又消失了。这太不对劲了，艾丽语气颤抖地说道。就在这时，他们听到身后传来一阵微弱的声音。他们回头看去，在客厅的角落，一个小小的玩偶正对着他们微笑。那个玩偶他们从未见过，但他的脸上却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那笑容与杰克一模一样。他们的心脏狂跳，他们知道这座小木屋有自己的生命。那天晚上，他们都感到恐惧，他们决定不睡觉。他们4人紧紧地坐在一起，围在壁炉旁，试图用火焰的温度来驱散心中的恐惧。然而午夜时分，他们却被一阵诡异的声音惊醒。那声音来自窗外，他们看到窗外麦克一家人正站在那里，他们都穿着白色的长袍，他们的脸上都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他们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他们，彷佛在等待着什么。他们的心脏狂跳，他们知道麦克一家是来找他们的。他们想逃离，但窗户却被锁住了。他们用力推门，但门却纹丝不动。他们感到恐惧，他们知道他们被困在这里了。就在他们感到绝望时，他们看到麦克一家人开始围着小木屋有节奏地跳着舞。他们的舞姿很诡异，彷佛是在举行某种仪式。他们跳着舞，嘴里发出微弱的吟唱声，那声音很轻，很柔和，但却充满了邪恶。他们的心灵已经被这座小木屋慢慢地吞噬着。第二天早上，他们感到疲惫不堪，他们互相看了一眼，眼神中都充满了绝望。他们知道，他们不能再这样下去，他们必须要做点什么，必须要揭开这座小木屋的秘密。他们决定去寻找杰克。他们来到杰克的房间，但杰克的房间里却空无一人。他们在房间里四处寻找，最终在一个不起眼的角落，他们发现了一面被壁纸覆盖的墙壁。他们将壁纸撕开，在墙壁上，他们看到了一个令人毛骨悚然的秘密。墙上画着一个个模糊的身影，那些身影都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在墙壁的角落，他们看到了一个小女孩，她的脸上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，她的身体被一条红色的丝带绑着。他们的心脏狂跳，他们知道这个小女孩就是杰克口中的祖父的女儿。就在这时，他们听到身后传来一阵脚步声。他们回头看去，杰克正站在门口，脸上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你们发现了我的秘密，
你究竟是谁？莉拉语气颤抖地问道。我是这座小木屋的主人，杰克语气平静地说道，而你们是我的客人。他将他们带到一个房间，房间里布置得很简单，但让他们感到毛骨悚然的是，房间的角落里摆放着几个假人，那些假人穿着他们平时穿的衣服，他们的脸上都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你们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艾丽语气颤抖地问道。我把你们的灵魂收集起来了，杰克语气平静地说道，脸上露出了一抹诡异的笑容。四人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，他们知道杰克已经彻底疯了。他们想逃离，但房间的门却突然关上了。他们用力推门，但门却纹丝不动。他们感到恐惧，他们知道他们被困在这里了。就在他们感到绝望时，房间的门却又被缓缓打开了。杰克站在门外，脸上的笑容变得更加灿烂。为了庆祝我们相遇，我为你们准备了一场特别的舞会。他的语气充满了疯狂与期待。舞会？莎拉语气颤抖地问道，脸色苍白。是的，一场盛大的舞会。杰克说着，向他们做了个请的手势。我的朋友，你们必须参加，这是对我的礼貌，也是对你们灵魂的尊重。杰克没有给他们拒绝的机会，他将他们带到一个宽敞的房间。房间的中央，一个老旧的留声机正播放着一首诡异的华尔兹。那音乐很轻柔，但却充满了邪恶。房间的周围摆放着他们之前见过的那些假人，他们都穿着礼服，脸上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，仿佛在等待着他们。开始吧，我的朋友们，杰克微笑道，这是你们灵魂最后的舞蹈。四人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，他们知道这场舞会是杰克为他们准备的死亡仪式。他们没有选择，只能在杰克的命令下互相拉住手，在房间中央跳起了华尔兹。杰克则站在一旁，拍着手，嘴里发出诡异的吟唱声。他的声音很轻，很柔和，但却充满了邪恶。每当他拍一次手，他们的心跳就会加速一次。他们感到自己的身体越来越轻，仿佛灵魂正在慢慢地脱离身体。跳吧，我的朋友们，跳出你们灵魂最美的舞蹈。杰克发出低语，声音充满了诱惑。他们的心灵已经被这座小木屋慢慢地吞噬着。他们感到一种绝望，他们知道他们无法逃离。当舞会达到高潮时，杰克突然停止了吟唱，他脸上的笑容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阴沉。时间到了，他语气平静地说道。四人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，他们想逃离，但他们的双腿却像灌了铅一样无法动弹。就在这时，莱恩突然大叫一声，他将车上的汽油桶拿出来，将汽油洒在小木屋周围。你疯了！杰克发出尖叫，语气中充满了愤怒。我们一起走吧，莱恩语气坚定地说道。他点燃了打火机，将它扔进了汽油里。火光冲天，小木屋瞬间被火焰吞噬。杰克发出尖叫，他的身体被火焰吞噬，他的脸上露出了诡异的笑容。四人跑了起来，他们头也不回地跑进了树林深处。他们在树林里一直跑，直到他们看到了一条公路。当他们回到城市时，他们的心中充满了恐惧和不安。他们知道，这场噩梦将会永远地刻在他们的心中。回到城市后，四人试图重新适应正常的生活，
但那晚的经历就像挥之不去的阴影，紧紧地缠绕着他们。他们不再像以前那样热情开朗，夜晚会被噩梦惊醒，梦中总是出现那栋被火焰吞噬的小木屋，以及杰克那张诡异的笑脸。他们互相约定永远不提那晚发生的事。然而某天晚上，艾丽接到了莱恩的电话，电话那头传来莱恩颤抖的声音：艾丽，我好像看到杰克了。艾丽心脏猛地一沉，不可能，莱恩，他已经……他还没说完，电话那头传来一阵尖叫声，然后电话就断了。艾丽连忙回拨，但电话却无人接听。艾丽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恐惧。她想起了在小木屋里杰克曾说过的话：我把你们的灵魂收集起来了。她想起了那4个假人，想起了那幅画，想起了那诡异的舞会。她突然意识到，这场噩梦才刚刚开始。她颤抖地拿起手机，打开了相簿。她想找一张他们在海边派对的照片，证明那一切都只是个梦。然而，当她点开照片时，她的心脏猛地一缩。照片里，他们的笑容都变得很僵硬，眼神空洞，脸上都带着一种诡异的笑容。那笑容与杰克一模一样。他颤抖地删除了所有照片，但他知道这场噩梦将会永远地跟随着他们，直到他们也变成那幅画里模糊的身影。